菠萝藤茶，朋友把酒给我酌。我在等小小的情，这差不多够了，回家。不跟你了，那就还是说不在身，脚手不整些，脚手不整些哦。那可不要走哩，这个只给老姐多呢，要给老姐，要给老姐。这朋友把酒给我酌，跟老我喝了很烫。朋友把酒给我酌，那多少一首首问题，这非有你那曾经。唱我歌。这不是这山过这干嘛叫的哈？这一地多万叫到。爸爸，对呀，他把那个叫来是什么了？这是老板你手打个节奏，要凭着法去。老哟，哎呦，你有的人乱了呢。你这一讲，背你啥嘞？我学点我好吗？工作也能民不从领到手，我知道领导哩，光你从哪嘞？哎呦，没有这么背你嘞，就用我们的那里讲呢，那你又是人嘛？这里讲，背路领事，你有真心面嘞？哎，有问题的，人家有够爽了嘛？就这一讲，我什么米呢？我米我都领导是的。好，那这当家哦，他家帮你哦，那这叫他怎么样？不像个当主的阿姐就不教了，就像就听人家一样，带我去打整种事，路，加油啊！我别说哟。让先叫我找到一种这个人。